我喜欢上班，我喜欢加班，我喜欢每天晚上被工作抽干。我喜欢上班，不喜欢下班，我喜欢每天晚上在公司吃晚饭。我喜欢，我喜欢，好喜欢上班。我喜欢，我喜欢赚钱给老板。我喜欢，我希望存个几百万。我喜欢看看这个月的工资单。我喜欢上班，每天按时起床，没什么梦想，只是生活艰难。起来搬砖，因为账单还没还。一日三餐，早就认识送餐的阿强。老妈问我这。